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喜儿，今天是腰酸背痛、有气无力的喜儿宝宝。然后的话，好久没有做菜了，唉，好久没有拍做饭的视频了。然后今天做个简单的，因为今天喉咙上火了，我就买了一些比较简单的菜，还有我跟我朋友一起吃啊。然后现在带你们去看一下喜儿买了什么好吃的。今天是不是有点憔悴呀？一个人拿自拍杆真不好拿。感觉我好久，哎呀，鞋的腿好短呢，我天呐！我是想说，感觉我好久没有穿成这么家居、这么休闲的了。给大家来个高阶履地，耶！哎呀，小腿都好壮啊！好啦，现在去看一下，刚刚才从叮咚上买菜回来。跟你们说啊，最近夏天真的好热哦，然后我一个人去买菜，哇，天呐，真的热死了，又要打伞，然后一个人也提不了太重的东西，所以我现在都偷懒了，会在平台上买那些东西了，不过很少买猪肉。给你们看一下今天喜儿买了什么啊？噔噔噔，猜猜这堆东西喜儿一共买了多少钱？一共买了这个数50块哦。然后有苦瓜，这是有机苦瓜、有机土豆，就是想试一下有机的多好吃。这个是甜玉米，那个是糯米的，不好意思啊，喜儿的头发都在这里入镜了。还有莲藕，还有番薯，还有这个，哎，都没买什么。完了，我都不知道其他美食 UP 主是怎么控制相机，然后又可以拍到他的人，又可以做菜的。我觉得发现我好难哦，我的妈耶！就是我找不到角度来拍，哼，我现在要好好想想找哪个角度来拍。对下来这么切。你们说我那个要把相机放在那里，然后我拿个小凳子这么坐着，拿着砧板在这里切，不知道行不行啊？哎，试一下吧，太难了。你看我切菜，你有什么想法吗？我吗？啊，没有想法，又不是我切。4个字形容我：贤良淑德。贤良淑德，贤妻良母，贤良淑德。哎呀，我的妈耶，热死了！我的天呐，你看，哎，贫穷女孩切苦瓜记好吗？不是贤良淑德，是贫穷女孩，是吧？哎，我的妈呀！你看谁这么切苦瓜的哈，这么难哈，凳子都没有，家里连凳子没有。我要切肉了，哎呀，好酸哦。我要摁了吗？可以了。现在用盐把苦瓜抓一下啊，比较怕苦的铁子们就可以那个了，抓。猴子偷桃手，猴子偷桃，biu。然后还有你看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肉啊。然后昨天买的都梅子肉啊，做成肉末啊。看我的无敌神功，哈，猴子偷桃手，再加上无敌金刚臂，是吧？回眸一笑，让你们看看美女打蛋。来，先拍个前景图。美女打蛋是怎么样子的？先这样，兰花指翘起，会，哎呦，啊，一个蛋就打好了嘛。哎，所以说啊，2个男人跟2个男人比拼，最脆弱的肯定是蛋前破。哦，我以为是2个同时做。打蛋手，无情打蛋手，会，哎，速度不够快，一看就没有男朋友啊。是不是？人家说打蛋打得很快的。终于做好了，看我们晚上吃炒苦瓜、豌豆炒肉丸，不是豌豆炒肉末，还有我做的河南面汤。我闺蜜
当当。好咸。好咸。啊不，好苦。你不应该当着镜头说好好吃吗？你这么拆我的台。好好吃啊！看你的样子好像很难吃。哎，假的，都是假的，好虚啊。好，我要吃饭了，拜拜。我也要吃了，我要前期洗完澡再吃。哎，顶了一下午的妆，我已经不行了。祝大家吃好喝好，身体健康，拜了个拜。